今天我们很荣幸能够邀请吴清源建筑事务所的建筑师吴清源先生来到我们现场做我们的人物专访。吴先生，你好，哎，很你开心好，你能够来到我们现场做人物专访。是。吴先生，我想问一下哦，您公司的话，从95年创立至今到现在这样子，也走过了16个年头了。然后您可以帮我稍微介绍一下您的公司吗？哎，谢谢哦，那非常荣幸哦，今天来做这样子的一个专访，然后，那我们公司就是我93年考上，那95年就办理开业。那开业的过程，当然我们一开始是从公家案的竞图开始，所以这期间我们也经历了。非常挑战的一个部分，就是我们需要跟时间赛跑去做一个公家案竞图，然后取得了一个设计权、设计建造权以后，再往下去执行的一些公家案。那这其中当然包括了一些学校为主，然后还有一些装修跟景观工程。那后续就持续累积以是，后，我们有机会。操作了一个建设公司的拓建案以后，那我们就慢慢的两者兼顾的情况下，有开始有大楼案的一个操作。那后续我们在近期就比较专注投入在所有的住宅跟商业建筑，包括厂办啊，或者是。是办公空间的一个部分。那整个的一个投入大概从。前几年的一个是，累积我们的对，一些经验，那到后续的一个比较商业建筑的一个操作这样子。哇，那这样子，吴建筑师其实你们都是做大型的案子哎，因为你们从工程的一个政府的建案开始去做，然后一直做到所谓的商业型的建案，而且接一些建设公司大型的案子，哇，这样子的一个庞大量体来讲话，我想了解一下您公司内部的团队的成员大概是落在有多少同仁跟您一起做这一个。我们草创时期大概从我一个，然后有两三个同仁，那到我们近期是十几个、11、12个的同仁，然后是，那这个部分的话，当然就在整个的一个同事里面，包括我们有设计，然后请照，还有行政作业的人，还有一些3D 立面的一些同仁团队一起在操作这样。是等于团队阵容非常的坚强。是。是，那我这边想了解一下，就是说您刚刚有讲到说你们的这个工程的这个进度的部分，有哪一些部分的话，你觉得在工程进度的这个部分，您可以跟我们讲一下，从工程的一个进度，然后到落实到做一些大型的商业这样，您觉得说这些的阶段的话，你们会是怎么去做评估的？我想工程的部分的话，它主要就是在有效的预算里面要去把整个的一个效益发挥到极致。所以我们在竞图的时候，当然要提出有这个整体性跟有前瞻性的一个设计，那才有办法取得所谓的设计建造权。那后续的一个部分，当然我们需要在这样子的一个前提底下，把每一个公家的预算发挥到淋漓尽致。所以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基础底下，也奠定了我们能够有效的分配预算跟有效的一个操作整个的一个建筑量体面积，能够在合理的一个预算里面能够完成发包。那后续到商业的部分的话，我想就是在整个土地前期评估的一个部分的话，我们需要前期更精准的一个提供相关的一个土地的一个效益的一个讯息。
那包括相关的都市计划法规、建筑法规的一个初步的一个检核跟评估。我想这个嗯，部分是。在操作上面就比较不容易导致在商业建筑上面的一个评估错误了。那是。到评估完成到购地完成的中后期阶段的话，我们就会把我们的平面造型跟整个的一个提案做了一个完整的一个提出跟展现，然后也把整个的一个内容做了一个完整的一个操作这样。是等于是说，无建筑师其实你们会一开始阶段的时候，你们会做土地的一个阶段性的评估嘛？然后到后面你们就是会进到所谓的规划的设计的能力嘛？那所以这边的话，你们会有考虑哪几个部分？如果在规划，因为我们都知道做设计的部分，那在规划设计阶段的时候，你们会去考虑到这个一个建案的一个哪几个条件呢？是这样子哦。我想，住宅最重要的，它是一个生活的一个容器嘛，哦。那它最重要的重点，就是要让一般的民众住进去，能够是一个身心灵都健康愉悦的一个条件。所以，我们把这种东西当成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理念，所以我们在通风采光上面，在整个的一个周边环境的融合上面，我们必须去做多样的一个考量，然后把整个的一个住宅环境在这个地方能够展现出它有好的日照通风采光哦，把人本建筑以人为主的一个设计理念能够融入在我们的一个设计操作当中。所以其实无建筑师非常强调以人为本的建筑，对不对？对，人才是这个住宅里面的一个最重要的核心，所以你很注重说住进去住户的感受是什么。所以其实您等于是说，我们刚从您的专访过程中去了解到说，你们会去了解说这个基地的景观视野，以及说你们会去借力使力，然后将人的这样的感受带进这个整个住宅里面。然后所以等于是你们在规划的设计阶段，你们其实是非常细腻的。所以基本上就是要把条件的部分，刚提到是。的，做了一个基本的分析，把它借力使力，然是，后把它的优势展现在我们的这个案子里面。那它的劣势，我们想办法在整个操作的过程能够让它弱化。是，那把最重要的人在里面生活的一个感受，包括他的景观视野的一个纳入，然后通风采光、日照，哦，然后在空间尺度格局上面，我们都去做了非常的一个细腻跟平衡的一个操作，让整个案子能够在市场上面也符合一些销售的一个考量跟使用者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感受这样。是，所以等于是说，你们在规划设计的阶段之后，你们也会落实到工程的一个施工的阶段嘛？那我们刚刚已经听到说，其实，在您的设计阶段的这样很细腻的一个设计思维以外，那我们可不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说，你们在如果的工程的施工的这个阶段里面，你们是如何让说这个施工图更精准呢？你们是怎么做呢？其实我们现在在图说上面，我们也希望能够把 BIM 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操作模式能够带进来的。OK，BIM 定，OK。那 BIM 的这一种模式的话，就是它把整个的一个建筑模型能够完整的呈现。那到后续，饮料厂在积水电的一个整合上面能够更加的一个顺畅。那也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前端的整合，然后让它在后续施工的时候是能够更精准的可以按图施工。是，
OK。那我想了解一下，就是说，其实您对，就是您的这个成就感的一个来源，因为我们刚有了解到嘛，说我相信说您的客户一定也能够感受到你们非常强调你们是人本建筑的一个理念的一个落实嘛。那这个部分的话，您可以稍微跟我们分享一下，说，哎，每次顾客给你们的一些回馈。基本上是这样子啦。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当然就会把业主的一个需求或者是房型当成我们的一个基本嘛。那我们在操作的时候，当然就会把基地的优劣势分析完了以后，把整个的一个配置朝向更多的优势的一个条件去做这样子的一个配置，然后再考量到后续的平面机能、空间的尺寸格局，然后到整个的一个立面造型。好，这个部分我想是我们在整个操作上面的一个很重要是，的一个过程。等于是说，其实吴建筑师非常强调第一个就是你们的人本建筑的理念的落实嘛。除了说你们觉得说在这个部分你们会考量很多，就是因为人是在长期居住，所以你觉得它是一个生活的容器，所以你们对于这个人的设计的思考的一个模式，你们就会有适当的一个采光通风的一个这样子的考量。对，对，然后再加上说你们非常尊重环境。是。是不是？那这样子的话，你们有没有比较，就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我们知道说您有非常知名的在新竹上有一个非常知名的一个代表作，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您的这个代表作？OK，我想你刚提到的就是我们前几年操作的一个盘楼，那这个是一个新竹市的第一个都更案啊，那我们也盘龙是位在新竹，不新好，竹是。市的市政府后侧，就是府后街跟中央路的一个交叉口这个地方，盘龙建案对，是。那这个个案就是是，您当初是怎么考量这个个案的？第一个哈，它的基地有很大的一个优势条件，就是它前面有水岸跟绿带，然后是。它坐落的地点又是我们的新竹市政府，就是早期的新竹州厅的一个后侧。那在这个部分，它旁边又有就是这个州厅跟旁边的美术馆都是日治时期留下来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地标，那现在也都是编列成历史建筑物或者是古迹了。然后，那当然，它基地坐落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们当然对环境的一个调查上面就知道说，我们要把这样子的一个具有地标性的一个日治时期古典语汇的建筑语汇，能够融入到我们的一个建筑设计里建面。筑语汇等于是一种，你们直接找你们是所谓的新古典，对，我们对。把这样子的新古典语汇融入到我们的一个建筑设计里面。当时你们第一次跟建设公司这样提这个新古典语汇的时候，他们的反应是如何？我们当然做了非常多的前置的基地分析嘛。那当然，我们去跟业主提案的时候，他就也很高兴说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见解，然后能是，够在这样子的一个地点提出这样子的一个古典，然后大面宽，然后大面的一个湖面阳台的一个想法，然后让整个的一个案子能够跟这个基地环境有更好的一个融入跟互动。是，那听起来是真的是，因为你又刚提到嘛，在府后街，然后是。它这周边又是新竹市政府的一些是，重要的一些是，古迹，然后再来又紧邻了一些美术馆，然后水岸、河岸的是，部分，所以确实在那个地方的话，其实做新古典的一个建筑语汇是非常合适的，是，而且很多其实豪宅建案都非常喜欢这样子的一个新古典的语汇。其实古典语汇它
当然从整个西洋建筑发展的一个脉动上面，古典语汇在目前台湾的一个商业市场上面来看的话，它确实有它的一个属于它比较尊贵或者是尊荣的一个造型的一个代表性，所以在很多的豪宅或者是豪宅上面，古典语汇确实在商业市场上面的考量，它有它的一个被消费者比较认可或接受的一个比较能够认同或接受的一个语汇，是没错。然后，那您可以帮我们提到一下说，当您这个盘荣建案的时候，当您希望让住在里面，因为您这个建案非常成功嘛，然后也在新竹市，然后造成了一个在备受关注，那也获得到了非常多的好评。那我想了解一下说，像这样子的话是。你能够获得到这些好评，那主要是您让这些住户感受到了什么？我们在操作上面，第一个把大厅的一个部分做了一个挑高的一个部分，那大概接近10米的一个高度了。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把整个的一个前面的水岸绿带的一个景观能够让住户能够在前面的阳台到从阳台延伸到室内。那我想这样子的一个景观视野让住户进来的话，第一眼它就是一个非常开阔跟愉悦的一个感受。然后在尺度上面，我们当然也把它诉求到比较大的一个豪宅尺度的一个平面，所以在整个的一个平面的一个设计上面、规划上面，它的尺度是更加的一个宽松舒适。那甚至有两个房型是有考虑到可以有佣人房，有更多的一个收纳空间的一个操作。我想这一种这样子的一个规划设计在豪宅的一个设计上面，它是更能够被使用者有更好的一个使用空间。是我从吴建筑师的口中，我可以感受到说，其实你们是非常专业，而且非常认真，很用心，甚至你们完全展现一个建筑职人的一个精神。那接下来的话，你们会延伸到另外一个建案，听你们另外一个建案的话是历尽曙光吗？就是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个案操作以后，那我们的业主又有机会再争取这个都更案招标的一个部分，能够容忍这样子这一块历尽曙光这一块在北大陆的一个实施者。那我们也延续了这样子原来的一个操作的，在盘龙操作的一个语汇跟精神，是，然后让这样子的一个语汇精神在历尽曙光能够再一次的被发光发亮的展现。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它的基地又更加的一个宽大，所以我们采用了一个双塔式的一个操作，然后把原来的语汇再做进一步的一个进化，然后让这样子的一个个案能够在这一块的基地上面能够再一次的展现。是。那我这边的话想询问一下吴建筑师，那对于公司未来的期许的中短长期的规划，您这边的话会有哪些的一个未来的期许与展望呢？我想是我们在事务所上面，我们对我们的同仁都是非常非常的一个珍惜。我想人的一个跟同仁的一个良好的一个互动，然后提供更优渥的工作环境，甚至是提供了个案奖金，让我
我们的一个事务所的同仁能够有更好的一个向心力跟工作的要件，我想这个是必要的一个关系了哈。是。那在长远来讲，我们也希望能够提升我们的一个同仁的一个就是说提升工作效率，缩短工作时数。是。然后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把我们长远的一个目标，就是把 BIM 的一个投入能够让我们的同仁在操作上面能够减少一些人为错误的一个发生，然后进而因为这样子人为错误然后减少能够正向循环，提升整个的一个工作的一个效率，让我们在图说的一个操作上面能够更精准，然后甚至是提供更精准的一个施工图，包括后续的一个管线啊、消防啊，然后积水电的一个检核，能够在BIM 的这个软体架构底下，能够展现出更细腻的一个检讨，然后把整个在工地的一个错误能够降到最低，然后把整个的一个图说的一个施工的一个精准度能够提升。OK， 这样的话，整个如果这样子，因为我们都知道说，其实如果我们减少在这个画图的过程人为的疏漏，你们就会有更多的时间以及更多的效率提升在专业整个美学上面的大量的去提升。那最后的话想，如果有年轻人也是想要跟您一样从事这个行业的话，您可以给他一个建议吗？应该是说第一个要有热忱，然后那我们当然就是希望投入的人在建筑这一块他建遇到的一个挫折的时候要把它当成是一种磨练。是。那这种热忱心态的调整很重要。对，心态调整它是一种磨练，然后当然不断的学习跟不断的精进，我想这个是必要的一个想法啦，就是说投入业界只是另外一种学习过程的一个开始。那这种东西你必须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心态跟这样子的想法，然后借由细微的一个观察力的一个提升，然后把周边的一个环境的一个细腻能够更有敏锐的一个观察度，那这样子我想更能够帮助你在整个的一个设计想法跟设计细腻度的一个提升。谢谢。谢谢。让我们今天真的非常开心能够很荣幸的邀请到吴清源建筑事务所的建筑师吴清源先生，他今天跟我们分享很多的建筑的一些他这个从事这个行业这十几年的一个经验的分享，让我们今天非常的开心。对，谢谢你呢吴建筑师。谢谢您，我们也非常荣幸。谢谢。谢谢。